我姓王，名建云，字怀哲，广东省博罗县人，出生于广东省会祥县西子湖畔，风光明媚。先祖父文成公，清代秀才，官至吉林拉宁统税局局长，然后退隐田园。我的父亲王国栋，字北宇，广东法政大学毕业，从事司法工作。我们全家都信奉佛教。我到那个净土社会啊，参加净土社会的演讲，但是没有去的时候都是在家里面。这是不是阿弥陀经？長路四利運，無見面，無家聲，無家總言，無居喜樂，離無多，離門多，離難多，難多羅後羅。正直情光無色，無光直色，直光白直白光，明向啲舍利弗，美國道成就如是功德莊嚴。有舍利弗，美國都上咗天咯，空間為地走，六時與天晚陀羅花。眾生，我在廣東的韶關。廣州大學基進班出來之後，日本已經攻到韶關來了，所以我就回到衛生大隊我叔父伯父的單位去。他說你回到哪裡也沒事情做啊，乾脆你就到連裡面當特務長，這樣。特務長就是管後勤啊、軍需啊，管這些東西了。特務長就是這樣了。之後的時候呢，抗戰勝利了，我就回到韶關的那個軍官總隊，在哪裡？後來就派到63軍，我就同幾個同事啊一起從韶關出發，到經過漢口，然後到南昌報到，住那個南昌。我們63軍的籃球隊在南昌也很有名，蠻有名的。在南昌住了1年多吧，然後就到蕪湖，蕪湖之後呢，就從蕪湖到南京，南京也住在福建東門，這樣。63軍所走的路線就是這麼走。整個廣東部隊全部都拿去給共匪打共匪，就是在衢州徐蚌會戰。參加徐蚌會戰，我63軍也參加了。我的軍師沒有只有2-3個軍師跟着他，就把那個服裝啊、所有的補給啊都帶上去。我們軍師處就住到南京的過河、蒲鎮都在哪裡，集中在哪裡，所有的軍師都沒有往前走。我們那軍長帶着整個部隊在那邊打，全部都打垮了。戰敗之後，我們全部都經過上海啊、杭州啊這些地方就回廣東了。回來之後，回到廣東就警捕了嘛，軍隊的警捕了。我派到團裡面63軍的186旅。當團主任啊，團軍需主任，這團啊就住在龍儒廟。後來廣東也緊張了，就是共匪也差不多到廣州來了，我們就撤退到哪裡呢？就是往廣西啊這個方向走。到了廣西之後啊，就碰到共產黨的第3野戰軍。打了，這個子彈就打過來了，輕機槍啊什麼，砰都打過來。我後面是條河，有很多就沿着河走，我們就過河
所以走的时候就走散了。原到河走的，都到到海南岛，都跑到海南岛去。海南岛就成立新的63军，就从63军从海南岛直接到台湾。我们这个零零碎碎的过河啊，过了河之后就打散了，打散之后我们就跟着到云南，从云南这边走，到了河内，这个河内就是法国派飞机送我们送到刘约国军区。军官团就是所有大陆逃出来的军官，不是随同部队一起来的，都完全集中在那个军官团。最初是入蒙阳，后来迁到复活岛的，就复活岛，迁到那个金兰湾。金兰湾是在越南的中部，后来才到界岛。到了越南的时候呢，最初就是好像搭帐篷一样，有些有布的这么架起来，就是住在里面，好像是一个木，好像帐篷，现在这也露营一样了，就是这么做。后来慢慢呢就改变了，自己盖了，到山上砍树啊，砍树叶啊，回来自己盖了整个的一般一个房子这样。后来不单止我们班上要住啊，有的班上有人如果有家眷的话，也有给他们眷属盖房子，我们就给他上山打材料，所有的材料打回来之后呢，他自己盖。这个金兰湾呢，这边是海滩哈，这海滩里面没有篮球场啊，篮球场怎么办呢？就用拿了在山上去把那个有石头啊，要硬的拿下来烤碎了以后，就垫在下面，就变成篮球场。唱豫剧的时候没有衣服啊，怎么办呢？就自己做啊，用纸啊画出来当衣服啊。没有光线啊，就是用松树的松油啊，烧起来2个大火把，那么照起来呀，沿着后台那边出来这样。戏台也是自己打的，什么都靠自己的。越南的时候精顺的到，一个连砍1根的木材，当盖那个中山堂，盖了1个多月才盖起。另外做一座木桥，都是做得很好啊，都跑得光光的，搞得漂漂亮亮的木桥，过河的桥，全部都是自己做的。菜是靠自己种的，军官也同士兵一样，因为军官团也靠同士兵一样啊，自己种菜呀。要是下海打鱼啦，发展人家打上来，我们买回来呀。大约都是靠法国人的补给嘛，米啊、油啊、盐啊，这些都是法国补给嘛。他让我们去打越共，我们不干了，我们就是抗议啊，就是3天了，就回到台湾来就得到胃病，有的是要治病嘛，要治吃那个奎宁丸，连吃奎宁丸的吃都没有用。我最后是怎么好的呢？打1针的这个酒，就是那个打防梅毒的那个叫9月几啊？9月是就是打1针这种药，打完之后就好，以后就再也没发作。就是士兵啊，什么他想不开的啊，就偷回去，希望跑回家乡去了，有一部分就跑去做工。所以虽然进到越南是4、5万人了，后来慢慢在到台湾最多是1、2万人。